哎，战斗什么的真是麻烦，好麻烦啊！脸蛋就是爆炸，沉迷于我华丽的武器装吧，交给我吧，稍微大劲好吗？这可是如姬私藏的绝招，就请你带着秘密安息吧。 没死的话就别装死，享受被别人吃的欢愉吧！小娇，加油！要丹药吗？我打开海上药盒方。 老身的腰啊！装死能躲过一劫吗？脸蛋就是爆炸！交给我吧。 好嘞，瞄准那里。可别跟我说你办不到，享受被别人吃的欢愉吧！哈哈哈哈哈！要丹药吗？夫加油，上去咬他！应该多学几招，稍微大劲好吗？ 这可是如姬私藏的绝招，就请你带着秘密安息吧。谢谢，可别跟我说你办不到。为了小娇，加油！哎呀，抡起来打下去！要丹药吗？夫加油，上去咬他！ 交给我吧，稍微大劲好吗？请我出手的代价，没那么容易。就让儿子见识见识吧。攻其无备，出其不意。没死的话就别装死。不行的话，可以逃了再利用。 要丹药吗？不谢了。沉迷于我华丽的武器装吧。我想去找小将了。哎呀，抡起来，要丹药吗？下去。夫妇加油，上去咬他。拜托你了。稍微加把劲好吗？这可是如姬私藏的绝招，就请你带着秘密安息吧。这份人情。 记住，这可是很厉害的哟！就让儿子见识见识吧。为了小娇，加油！把女人当作铁块，顽强的敲打下去。好想赶快回家捏饭团。 现在逃跑就不算输哦。当了，小将，可以偷懒了。行了，这份人情，可别小瞧了古婉扎西锻炼出的臂力。拜托你了，稍微大劲好吗？可别跟我说你办不到。我想去找小将了。 好麻烦啊！夫妇加油，上去咬他！交给我吧，稍微大劲好吗？让如姬为您献上一礼，可别眨眼哦。谢谢。请我出手的代价，没那么容易清场。哎呀，抡起来打下去！可别跟我说你办不到，就让儿子见识见识吧。战阵。
可别跟我说你办不到！嘿，嘿，就让儿子见识见识吧！要丹药吗？夫妇加油，小心脚踏！可别小瞧了古婉莎姐姐锻炼出的臂力！拜托你了，稍微加把劲好了。不行的话，可以头颅再利用。好想赶快回家捏。